怂在这儿。你看啊，至今记不住乔欣长什么样，感觉好没辨识度。狗头，保命。我觉得你没有辨识度还怪我吗？应该多看看我的剧，对你就会记得好吗？跟王菊对比都能上热搜，女明星是不是天真？天天想着买通稿上热搜，天天买，你以为我们有那么有钱啊？你知道热搜多少钱吗？他们是不是觉得我们女明星很闲啊？然后每天都在想着怎么艳压别人，然后怎么算计别人，并不是，这也是我们的工作。下班我们要回家，还有更多好玩的事情在等着我们，我们没有那么闲。参演《欢乐颂》，出名后作品也不少，但却再无深入人心的角色，感觉演什么都还是那个傻傻的关关。如果他再不寻求突破，只怕星途要受限了。还真谢谢您的关心，您担心一下您自己吧。对，没有，我觉得演员通过角色出名是最好的一个途径了。然后也希望你们多多关注我其他的作品。是是，我怼的可以吗？可以可以。是不是太温和了？怼是这样的，只要你爽就可以了。一言难尽，辣眼睛，毫无美感可言，怎么办？你确实勇气可嘉，做自己，可是让颜控的我好为难。我也挺同情你的，每天照镜子的时候你也挺难的。别人编的是 rap， 他编的生产队口号是熊二在蹦迪，没错了。说实话，我是有点不够优秀，不够好，但是毕竟我才18岁，我慢慢会用自己来证明自己的，然后希望你能时时关注我。磊子，这是回怼，不是阐述。哦，跟人唠上了已经。我们不是不能骂人吗？没有让你骂人，回怼和骂人是两件事情，宝宝。这个人，抖音磊越努力越好笑，我哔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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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